桃园芦竹旭富制药公司20号爆炸起火，酿成一死一伤。在风势的助长之下，火势还波及到邻近的4家工厂。桃园市消防局不眠不休的灌救，但是大火还是持续闷烧。目前暂时把火势控制在桃园纸厂跟红利纺织厂区内，预计要今天下午才可能扑灭。估计包含旭富在内的5家工厂，财务损失约18亿元。而如今工厂附近的监视器画面也曝光，清楚记录下爆炸瞬间的惊人画面。监视器画面左上角，工厂先是冒出白烟，下一秒就突然爆炸，接着就冒出阵阵浓烟和火光。爆炸瞬间的威力之大，也把监视器给震到不停晃动。桃园市芦竹区的旭富制药工厂20号中午传出爆炸火警，大火不仅烧光厂区，造成药厂员工一死一伤，还波及邻近的其他工厂厂房。上起码应该是500万以上吧。我营业损失啊，我的那个后续要交货的 delay 的，我的违约金。头动了，受损的那面积大概6000多平，波样子地不高。这场大火不止造成旭富自损将近10亿，被波及的桃园纸厂和东洋金机也损失至少3亿，国城铜制品损失超过500万，红利纺织也损失2亿，几乎快要撑不下去。5家厂商财损超过18亿元。而虽然旭富有投保公共意外险，但是只是标准保单，保额只有3000万元，到底要怎么赔偿还要再讨论。这个上现在旭富已经没有明显的灾害了。至于善后里面是不是有一些其他的化学物质等等，这个就由我们环保局还有环保署跟配合业者做后续的一个善后的工作。虽然旭富厂区的火势已经确定完全扑灭，但桃园纸厂、红利纺织等2间工厂堆放了大量易燃物，火势还在持续闷烧，估计最快22号下午才能完全扑灭。旭富制药厂是抗疫国家队一员，曾经捐药作为新冠肺炎防疫用途，如今惨遭祝融，后续修复和赔偿问题才刚要开始解决。这林淑强团报道。